各位凯叔讲故事的家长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中医博士罗大伦。那么今天呢，接着给大家来讲小朋友的咳嗽怎么办。这小朋友的咳嗽啊，是家长们最头疼的一件事儿。家长们基本上，一碰到孩子咳嗽就头疼不已。这东西怎么办呢？好像有时候吃药也不起作用，对吧？哎呀，这咳嗽起来一声一声的，家里边痛苦不堪。所以这咳嗽大家要好好研究。那么我调理这咳嗽怎么调理呢？这个上节课啊，给大家讲了这个立竿见影的故事。这外感呢，基本上就是这竹竿。那么这咳嗽呢，只是竹竿，只是外感带来的一个症状，也就是竹竿带来的影子。那么这时候呢，你如果集中精力去刨这个影子，想清除这影子，那是徒劳的。您的方法怎么样？把根儿解除掉，把这竹竿一拿走，哎，这影子就消失了，对吧？所以呢，外感带来的咳嗽，您别就整天想这咳嗽，您先把它外感治好了。外感一治好，这咳嗽怎么样？没了，对吧？因为它只是它的症状而已。所以这是我的这个思路。那么按照这思路调理呢，很简单。当外寒第一阶段的时候，您别太在意咳了，您就把身体上温暖起来。您放心，这咳嗽它就消失了。为什么？温暖起来，经络通畅了，把外邪清出去了。这时候呢，这个没有感冒了，它哪来的咳嗽啊？对吧？所以昨天讲了，烤橘子，喝这山药水加什么？加牛蒡子，对吧？加牛蒡子一起熬啊，山药跟牛蒡子一起熬，这样的熬出来的这牛蒡子山药水。然后呢，这个可以用点什么苏叶，加点陈皮，对吧？加点橘子皮的这个水，这些方法都是让身体暖起来的方法。那么这些呢，是风寒感冒的第一个阶段我们去处理的这个思路。那么当风寒感冒第二阶段，也就是外邪您没控制住，它继续往里边深入的时候，会引起什么状态呢？会这咳嗽也会深入的。也就是说，您身体内有感染了，这属于热呀，是一种感染。那么这时候怎么样呢？里边有热症了，咽喉肿痛了，咳嗽声音向里边深入了，对吧？舌头也变红了，咽喉也红肿，然后咳嗽的痰出来，从胸腔出来怎么样？黄色的，是这样，里边有热了。那么这时候怎么办呢？这时候我告诉大家，您就别太想咳嗽事了，您赶快用这些药啊，怎么样去清理这个里热，散外寒。也就是说，把这感冒赶快治好。这感冒治好，所有症状都会消失的，咳嗽也会消失的。这时候家长特别容易犯一错误，什么错误呢？就是我用各种秘方偏方啊，对吧？来干嘛？来治疗咳嗽，您就别关注这咳了。为什么？那外邪在发展了。所以这时候怎么办呢？去用中成药。那么大家说，如果用它这个清热解毒，对吧？我也用药了，中成药了，我有什么方法能够辅助一下呢？各位，这是辅助啊，用什么呢？给大家介绍一个药，比如说的吉之糖浆。这吉之糖浆啊，其实就治疗什么？治疗这个外寒里热的，但是里热偏重的时候，这方子里边呢有点麻黄。麻黄干嘛的呢？散外寒的，是这样。大家是讲散外寒，对吧？那么还有清里热的药，有什么呢？它里边有金荞麦呀，有鱼腥草啊等等，这些都是清里热的，以清里热为主。所以呢，这个清里热，比如说您的痰特别多，哎呀，肺内就是热的不得了了，这时候呢，用点这个吉之糖浆，有效的，它可以清除这个外寒里热的状态，以里热偏重。那么这时候还有什么其他药可以选呢？这药多去了，您上药店呢去问一下，去看一下这些药，只要有我前面讲过的那些清里热和散外寒的药都可以。比如说有一牌子叫什么呢？叫葵花牌小儿肺热咳喘口服液。那么这方子里边啊也有什么药啊？比如说它就有这个麻黄啊，你看散外寒的，对吧？有这药里边还有什么呢？金银花、黄芩、连翘，你看这是清理热的吧？石膏清理热的，知母清理热的，板蓝根、鱼腥草、麦冬，你看都是清理热的。所以呢，它怎么样？它有散外寒的作用，也有清理热的作用。那么以清理热为主，所以碰到这种那个热邪很重，这个外寒也有点的时候，您可以用这样的方子。这都是什么？非常经典的方子，现在这个市场上都能买到。那么我们如果这是医生给您治疗了，您也吃中成药了，这时候如果我们想用点食疗东西，用什么呢？教大家一个，这时候可以辅助调理的什么？给孩子吃点这个盐蒸的橙子。这干嘛用的？大家听说过，不知道怎么时候用。大家记住，是外寒里热的时候用。这橙子大家知道，大个的橙子，那怎么办呢？把上边把它的头呢削去一点，削去露出里边的肉，然后怎么办呢？用这筷子扎几个眼儿，那么扎那么4-5个眼儿，一直扎下去，然后弄一小捏盐，你就手少捏点盐，
撒到这个上面的孔上面去，然后再把那个橙子那个盖儿，就切掉那盖儿啊给盖上，用牙签往上一扎，它就这个连上了嘛，对吧？然后上锅隔水蒸，你就放在一个碗里边，上锅，锅里边放上水啊，蒸锅里边蒸它，蒸多长时间呢？开锅蒸那么20分钟，蒸好了以后呢，您拿出来，然后把这橙子呢剥开了，吃这橙汁肉，哎，这肉怎么样？就可以这个散外寒、清理热。大家说这东西能散外寒、清理热吗？能的。我告诉大家为什么。您说这橙子是哪儿来的？因为橙子这东西怎么出现的？天生有一种东西叫橙子嘛，是这样。橙子啊是橘子和柚子杂交而来的。哎，这是两种植物，大家知道柚子和这个橘子对吧？橘子它药性什么？是温的，对吧？是温的。这柚子是怎么样呢？我们都知道吃柚子败火解毒，对吧？它是凉的。哎，这橙子呢拿来它就有意思了。这橙子啊，它这皮儿呢，它就像那个橘子皮儿，有散外寒的作用。然后它里边肉呢，就像这个柚子的肉，怎么样？有清理热作用。所以呢，这橙子啊，我们给它蒸完以后呢，哎，它这个外边皮的药性也跑到里边那肉上去了，所以可以散外寒。里边它肉呢，又像这什么？又像这柚子解毒啊，对吧？有清理热作用。所以这橙子呢，具有清理热、散外寒的一个作用，很有意思，对吧？俩植物的作用，它给放到它身上来了。所以呢，我们可以吃这个。这如果大家能吃适应的话，我觉得还是很好吃的。有的人说放盐放多了不好吃，我没让您放多盐，您就拿小手捏一点就行了，千万别一调羹盐放上去了，那可能一般人吃不了，对吧？那么这个思路呢很有意思，但是呢要提醒大家什么呢？这是一定是辅助治疗的，千万别孩子那边发着高烧呢，对吧？肺内感染了，咳出来痰都黄的了，然后呢，您好家伙，我有主意，怎么办？我蒸橙子。您给孩子蒸了几个橙子给他吃，吃完了以后孩子接着发烧，对吧？然后吃多了还吐了，为什么？他本来身体就弱，对吧？然后呢，这咽喉肿痛，肺内还感染，然后您应该反应，罗博士，您讲这无效啊，我吃了怎么样？我碰过这样的家长，我说您这要分阶段呢，对吧？这第二阶段，我告诉您讲还是什么？用药为主，像这种呢是辅助的。那么风寒感冒第一阶段是什么？食疗为主，很快您能解决问题。如果您第一关没解决掉，到后边来了，这时候还是要用中成药的，像那刚才我讲的什么吉之糖浆、太极吉之糖浆，对吧？什么葵花牌小儿肺热咳喘，您就用吧，对吧？您用上了，把热清掉了，那么同时您配点橙子吃，盐蒸橙子是有效果的。您千万别一根筋，有家长真这样，我一定要反复的提醒，千万别在第二阶段了，孩子已经肺内感染了，对吧？咳的痰都是黄色的了。咳嗽声音那么深了，还发烧呢，您就以为一个盐蒸橙这种解决问题，那是不行的，对吧？所以呢，我给大家讲是不同阶段的不同的处理方式。第二阶段食疗的都是辅助的，以什么为主呢？第二阶段大家记住了，一定是以药物中成药为主，这时候需要去认真治疗，好不好？而且如果有医生指导您，医生给您开药，那么效果会更好的。那么这第二阶段我们就讲到这儿，下节课我们接着讲，如果遇到了第三阶段该怎么办呢？好不好？谢谢大家，我们下节课再讲第三阶段的咳嗽。